欢迎收看本期全球军事。众所周知，现今核武器是世上威力最猛的武器。目前各国间所有核弹加起来的数量大约有16000枚，威力一般相当于100吨到500万吨当量的 TNT 爆炸。以500万吨为平均值的话，那加起来就有800亿吨当量。面对这样的威力，有人就问了：如果这800亿吨当量的核弹爆炸，能让地球毁灭吗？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自然接触不到威力如此大的爆炸，我们就以地震来做对比。2004年的印度洋大地震相当于300多亿吨的当量，2008我国的四川地震相当于11亿吨当量，2011年的日本地震造成的伤害相当于350亿吨当量的 TNT 爆炸，800亿吨当量也就差不多相当于日本地震发生2次。这些地震造成的伤害可以说是非常严重了，但是现如今地球并没有被摧毁。当年广岛发生的核爆炸，那些受辐射的地区在第2年就长出了植物，倒是那些受辐射的人们现今都没有恢复健康。所以说那些说仅凭美国和俄罗斯的核武器数量就能让地球毁灭上10次的人，也只是信口开河而已。如果发生核战争，到时候毁灭的就不是地球，而是人类了。在宇宙面前，人类永远是渺小的。更多军事节目，关注全球军事。